刘禅，小名阿斗，是三国时期刘备的长子，在位41年，后被魏国灭亡。公元223年，刘备病故，刘禅继位，史称刘后主。在后世眼中，刘禅的形象始终是碌碌无为的庸主一个，更有甚者称之为亡国之昏君，丧邦之庸人。现在人们口中所说的乐不思蜀、扶不起的阿斗，都是从刘禅身上出来的。然而刘禅真的是扶不起的阿斗吗？近些年来，一些学者们对此提出了质疑。假若刘禅真是扶不起的阿斗，如此昏庸之辈又何以在位41年？因此认为刘禅虽没有雄才大略，可也谈不上是十足的昏君。刘禅能领导蜀国41年，其实还是有他的过人之处的。在刘禅漫长的政治生涯中，曾有诸葛亮、蒋琬、姜维等大智大勇之人相继辅佐过他。生活在刘备、诸葛亮这样巨星环绕的环境里，刘禅即使有光也发不出来了。《三国志》记载，刘备临终前曾嘱咐刘禅，如与丞相从事，视之如父。所以诸葛亮在世时，刘禅对他十分敬重，视孔明如父，委以诸事，不加干涉，基本上都是就按丞相说的办吧。后来诸葛亮要北伐，刘禅即使自己在心中对诸葛亮穷兵黩武的一味北伐有成见，但也都憋在心里不说，充分体现了他严格执行刘备的教导以及对长辈的尊重。从这件事上，我们还可以看出，刘禅不和诸葛亮争执，其实一直都是在保持统治阶级内部的稳定，从而最终得到实惠的还是平民百姓。诸葛亮去世后，刘禅仍能继续领导蜀国30年，休养生息，无为而治。就单凭让皇权维持这么长时间而没有出什么大乱子这一点看，刘禅并非如史评那么昏庸。再看中国历史，人们都知道中国历代末代帝王几乎都是横征暴敛，政治腐化，宦官专权，战争不断，民不聊生。可是刘禅没学他们，至少在他的统治下没有民不聊生。同刘禅相比较，南唐后主李煜除了会写诗词之外，估计连阿斗的一半都不如。刘禅生活腐化时，学者周峤和老臣董允上书劝谏，刘禅最多也就是无可奈何，而不是一怒之下大开杀戒。后主刘禅可能是中国历代帝王里对大臣动刀最少的一个了，这一点非常难得。易中天在他的著作《易中天品三国》中也认为，扶不起的阿斗其实很聪明。诸葛亮去世以后，刘禅立马废除了丞相制度，命蒋琬主管行政，命费祎主管军事，将原本集权于诸葛亮的权力一分为二，让两人相互制衡。蒋琬去世后，刘禅干脆自设国政。在易中天看来，刘禅分权制衡的方式是十分明智的，而且这也不是一般人可以想出的办法。公元263年，当魏国三路大兵兵临城下的时候，刘禅选择了投降。虽然大多数人觉得这是因为刘禅懦弱，愧对列祖列宗，
但从另一个角度看，刘禅此举是为了让百姓免受战火之苦。投降魏国之后，刘禅便被世人嘲笑为乐不思蜀。作为一代君王，即使再昏庸，也不该愚蠢到这个地步。其实刘禅是通过高超水平的伪装，让司马昭放弃警惕自己，明哲保身罢了。然而在这样的伪装背后，每当想起西蜀那片土地，想起父亲的亡灵，刘禅又为此流下了多少次眼泪，他的各种感伤又有谁人知晓。刘禅领导的蜀国一直处于弱势，然而却能在乱世中存在41年，这又岂是扶不起的阿斗所能为之。